今天阳光明媚，带着轮胎、油门还有慕斯去洗澡，轮胎一副懒洋洋不想去的样子，看看油门都造成啥样子了，慕斯激动的口水都出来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路上看轮胎好奇的小眼神，到地方了，先给轮胎清洁耳朵、剪指甲、清洁牙齿，胎胎也太乖了吧！小姐姐有爱的安抚着轮胎，好羡慕啊！竟然有个游泳池，轮胎最喜欢游泳了。先试探一下这可爱的小手，正宗狗刨，很娴熟啊。游完泳不忘到草地上打滚，我们看看油门游泳吧。畏惧的小手太好笑了，这小身姿像一坨白色海绵在水上漂浮。轮胎游完泳开始沐浴，泡的竟然是牛奶浴，太香了，这待遇好羡慕。还有 SPA 按摩，这手法简直太享受了，舒服到轮胎都要睡着了，这简直就是狗生巅峰啊。由于慕斯准备要宝宝，所以和游泳泡澡无缘了，直接开始洗澡。油门洗澡太享受了，由小姐姐全程服务。轮胎泡完澡简单冲洗，开始吹风，油门洗完也开始吹毛，小哥哥开始给油门剪毛做造型，期待大胎胎的吹完毛也太漂亮了，一下子恢复了气质。看看油门啊，重回颜值巅峰啊。哎呦我的妈！慕斯洗剪吹完事了，果然不一样啊，